各位董事会吼，即届伊予教育部强迫吼来督促讲，爱甲董事增加做四席，本来要增加两席，就变做四席。所以伊发电影，高雄电影发电影，去高雄地方法院要登记，已经改做董事的名额要增加四席。唔知我利用这个东西，伊也甲阮章程第一条，第一条是咧讲。财团法人私立高雄医学大学学校法人的有关的条文，伊也想要甲改，啊，但是因为伊也是伊看伊改，所以改的内容是安怎，咱是无看到。但是这条就是咧定位讲，高一这间校是一个学校法人，哦，这意思足大个。你学校法人就是讲，当属的你是一个学校法人，你爱设一间学校，啊，学校才来设病院。哦，唔是讲当属的直接就来跳过校，啊来管病院，所以伊这条的重点就是遮。所以这条伊若要改过，哇，迄就真正代志大条个啦吼。就变作讲，啊，伊当属的有迄个权利，是毋是会当跳过校来管病院吼？啊，当然按直接讲，伊改的内容，咱按心知啦。但是总是这条就是一个足重要个定义，对学校法人的足重要个定义啦。所以阮高一定到遮吼，阮要求的就是一定爱。吼、哦，哎，我再讲个，哎，公平、正义，还我高一，吼、哦，还主张高一就是爱公益化。当属的爱有认知是，伊即摆当属做袂停，啊，即摆当属长做袂停，所以是当属长做进第十八届，吼、哦，当属拢伊咧自拍的吼，吼、哦、啊，一定爱校长执行，这是阮最近的一个呼吁了吼，校长爱执行，